声音可大了那个。它是靠边儿。哎。飞机飞过来。又飞走了。啊，又飞走了。开回来吧。这很完美了，很完美了。啊，所以说你只要低空通畅，就是掌握下滑率，你自己有感觉，我下滑率高了还是低了？我已经找到感觉了。回来了，飞机回来了。你这个下滑道非常好，就是很像真机这个下滑道。